演武娇，你没看过吧？因为他喜欢耍帅，他这样呵呵哈嘿，快手抓给我，呵呵哈嘿，连续喝醉了吧？哇塞，在宿醉，那个多厉害啊！因为这个胶状胶不会只叠一个，叠一个那个已经注定要滑就下去。Hebe 也有在舞台上把高跟鞋踢出去，这个都会。讲起来，他跟周杰伦好配哦。因为对不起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你不要伤心了，没事啊，没事。哇，好。